到了最爱的春天啦！每年春天都会带妹仔回外婆家采野果、摘野菜，哈，今年也不例外。这个周末就带妹仔回家，和舅妈、哥哥姐姐们一起上山放羊。哎呦，哎呀，你慢点，慢点。舅妈，这，舅妈，瑶瑶，看这是什么？哎呀，火气气，火气气大。尝尝好不好吃？味道怎么样？好吃啊？感觉像可乐一样。长得像可乐一样吗？嘿，放到一头。拿回去给太太吃。能在？拿回去给太太吃。好多好吃。好吃没？哎。妈，你神奇宝宝，你好厉害哟！这样子妈妈可以拿这个在偷吃包的没？他讲可以。他讲了吗？他讲了。我要回家了，这里还有笋子。看到了没？笋子，拿去。胖胖的，还有一个，加油！哇塞，加油！哎呦，哇，我们收获满满，你看。我们又有绳子了，是吗？我需要呢。看见我抱，看见我抱，他没害羞我了。他没害羞你啦，他刚。啊，春天真的太美好了，走。瑶瑶，今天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大哥，我给你拿泡来了。你给我打泡来，孙子。这个是没得了。啊，那么乖啊！咋？我家孙子给我打那么多泡来，哇塞，好乖哟！